好，我们看第48题，它告诉我们 log 23 是 m， log 25是 n， 然后它要我们修的 log 4 15等于120 log 这个，所以我在这边的时候，这一个它就会变成了那个 log 2 15 over log 24。15呢是3乘5 15， 然后这一个是2 power 2， 所以它会变成 log 23 加 log 25 over 2， 所以我120抽出来，然后 m 加 m， 这样就修了咯。 log 23 等于 m， log 52等于 n，然后还要我们修这个东西。So, 这一个我们知道 log52 是这一个。所以 log25 等于 n。所以我的 log25 会是 100n。然后在这边的时候，这一个 log60 它会变成 log20。over log 26， log 20呢是2乘5，然后 log 26呢是2乘3，然后这一个就会变成了 log 22加 log 25 over log 22加 log 23， log 22是 1， log 25是 100n，然后这个是 e， 这个是 m， 然后上面全部一起乘 n， 下面也全部一起乘 n， 所以它这个就会变成了 n 加 e over n 加 mm， OK， n 加 e over n 加 mm， n 加 mm， 所以不过不用紧，这一边我不要，它这一个 n 乘 m 加 e 啊，所以它就直接 n 乘这一个 m 加 e 啊， e 加 m， m 加 e， 这样这个就是它的答案了，对，嗯，所以我不需要把它乘 expand 出去了，再 factorize 出来，我就直接乘了嘛，嗯，然后我就不要乘进去啊，也就不用 factorize 啊，只是里面的 e 加 m 减成 m 加 e 而已啊。好，这边 log 53等于 x， log 56等于 y， 还要我们修这个东西。So 这一个呢，它就会变成了 log 5 54 over log 5 25 96 54， OK， So log 5 3 square 乘6 96 54，然后 log 5五 square， 所以它会变成了那个二 log 53加 log 56整个 over 二，所以它这一边二 log 53， log 53是 x 加 y 除二，所以它这一个除二，这一个也除二，所以它就会变成了 x 加二分之一 y。OK， 好，51题 log 23等于 m， log 37等于 n， OK， so 3都是3吧，所以我这一边我这个处理一下，所以这个 log 23等于 m， 我就100 log 32等于 m，然后我的 log 32等于 100m， 所以我的这一个 log 4256呢，它就会变成了 log 356 over log 342 6742 OK， 然后 log 3这一个56876，然后876，
所以他在这一边2 power 3×7 56，然后这一个是6×3 2×3 6×7 42，所以他这一个会变成了3log32+log37 over log32+log33+log37， log 三七是 n， 所以这个是3/n+n over 1/n+1/n， 然后我上面整个乘 m， 下面整个乘 m， 所以它就会变成了3/mm over 1/m+mm， OK， 也等于它的这一个 mm+3， 然后 mm+m+1， OK， 好。